哇，这是什么颜色？这好像是那个切削油。怎么抓？下去看一下有什么东西。有鱼哎，干嘛鱼？来，过来看。这颗石头，厉害哦！怎样？抽筋了，帮你揉一揉，放松，脚要放松。哪边？这边。这里啊。
有鱼啊？对啊，那个我认识啊。刚刚他说他怕说会下雨，赶快上来了，不敢再继续了。哎呀，都钓没有啊？那些玩水啦，哎呀，刚玩水而已。他、等下下雨也要走了，不然危险。快了哈。好，好。那个山里面下雨，外面看不到哈。好，我注意一下水量。对啊。下面还有人吗？没有了。哦。好。还是在入口处那里就好了。好啊。哎呀，我要钓，我再走就好了。好啊。不然等下你走怕危险。好啊。直接破皮了。谁？你呀。哪里破皮？那不是长毛。是摩擦长毛的吧？对啊。好，回去。嗯。在入口处玩玩就好了。啊？没有桥下那里啊。啊，玩完之后把你带到我们刚下来那边。如果水大一点，你就先上去。嗯。对啊，我也会从下面走上来啊。我走比较快啊。哎，好，我们改另外一条路。大只的。以小博大。
好香啊！水大起来喽！水居然突然变大哎！水突然变大，啊，变大了！干，吓到！哦，赶快闪！